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篮网对阵灰熊，杜兰特、欧文休战，丁威迪伤停，篮网加时，111-116不敌灰熊。迪隆布鲁克斯抛投，瓦兰丘纳斯篮下得分，凯尔安德森命中远投，灰熊7-0开局。勒维尔抛投，乔哈里斯连续跳投得手，但大锤安德森再中二记三分，灰熊取得了两位数领先，首节以32-23领先结束。第二节杰夫格林命中远投，卢瓦乌爆发连得十分，篮网追到45-46。莫兰特打三分止血，但他之后防守时落地踩到篮网球员脚，左脚踝扭伤，坐轮椅离开。卢瓦鲁继续发力，勒维尔、普林斯也有得分进账，篮网反超比分。布鲁克斯命中三分，勒维尔压哨抛投。上半场篮网55-54领先，卢瓦乌单节得到14分。第三节安德森、瓦兰丘纳斯继续发挥，篮网这边普林斯命中三分，比分交错上升。布鲁克斯跳投，德斯蒙德贝恩命中三分，灰熊74-68领先。但勒维尔连中三球，沙梅特上篮，篮网重获领先。吉恩爆发独得七分，帮助灰熊87-85进入末节。第四节两队仍然杀得难解难分，最后时刻勒维尔连得七分，包括后一分44秒的反超三分，篮网106-104领先。瓦兰丘纳斯造犯规两罚全中扳平，勒维尔三分不中，布鲁克斯遭卢瓦乌抢断，留给篮网12.9秒时间，勒维尔三分不中。比赛进入加时，加时赛瓦兰丘纳斯扣篮之后，双方陷入进球荒，勒维尔抢断扣篮，接着再中三分，篮网最后一分钟111-110领先。克拉克补篮得手，最后38.6秒，灰熊112-111领先一分。齐奥扎、布鲁克斯接连投丢，阿伦两罚中一，灰熊领先两分，留给篮网最后8.1秒。勒维尔28分11助攻5段，哈里斯14分8板3助攻，卢瓦乌21分6板，齐奥扎14分，阿伦8分15板，小乔丹4分8板5助攻4帽45，凯尔安德森28分7板3助攻，瓦兰丘纳斯14分14板，布鲁克斯24分7板4助攻3段55，莫兰特7分3助攻45，克拉克16分7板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，老板。